哎呀，我小宝这两天有点的感冒，有点咳嗽，我这儿买点的雪梨来整冰糖给他吃。这个听说是能够止咳化痰的，你们家让我吃过没，老小妹？我感觉我家小阿姐或者是我自己哈，只要有晓得感冒咳嗽的哈，或者是喉咙里面有口痰，都让我整点雪梨儿吃几顿都吃好了的。你们有这种状况也试哈瞧，我是觉得还是挺管用的。整好了之后都是赶来吃，雪梨对自己这种洗干净啊，把护肤磕到，再我切成小片小片放在里面，加上冰糖一起整样都可以哦。皮不用削，要连皮一起整。再会反正都要整雪梨，我又捡几个洋芋，整点红苕，再加几颗板栗，同时放在锅里面给一起整了。反正雪梨整熟了，这些洋芋些也整熟了。我用是这种电磁炉，用这种高压锅。这种高压锅把盖一盖好，用水开了以后，直接就整一个15分钟都可以啊，15到20分钟就可以了的。这个样子以后啊，硬是整来趴噜噜，然后再会及时一到开盖了。哦哟哟，这个你是不是这软噜噜的？你看嘛，这板栗就是整来面的玩哦，再换可以带小宝过来开吃了。这种整的雪梨都是要越赶来吃越好，效果越好。但是你能受得住的那种热度哈，都尽量吃热和一点。日出又日落，深处在深处，一张小方桌，有一荤一素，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让这时光有了温度。太年轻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，固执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，他有没有哭。哎呀，管不起，我先吃个洋芋哦，我实在是太等不起哟。哟啊，这个洋芋你们看哦，硬是粉粉糯糯的，哇，这个白水吃起都晒过瘾，晒好才歹毒哟。这洋芋在我小红菜里面卖的白皮黄心洋芋哈，老小妹，你们喜欢吃的，我把链接挂在视频左下方，个人自家去买哈。不管你烧来吃、煮来吃、炒吃、烤吃、炝吃都好吃。对这种白水煮些加点盐巴更好吃了哦。喜欢个人自家牌，明天你发货哈。这回这个洋芋都是我们自己家种的哈，是我们自家种的，所以说你们下单我们都是亲自给你们打包的发货哈，都是这个样子，你们看晒安逸哦，面面粉粉糯糯的哈，哦，吃些真太过瘾。今晚整晚饭都是只会瘦。再来吃半截红苕，哦哟哟，你们看这红苕。一取开来是不是里面给它南瓜着，好吃的很了，小妹，要的供小黄菜下单哈。